航空的特别服务。我已经是独立安检的，我们就不用再去排队了。快进去啦！好多人，真的。这就是一些干粮，基本配料。现在因为不是那个正餐时间，所以东西其实不多。这是我这辈子过过最快的安检。这是我的圣诞老人 ，check in 啦！商务舱的手臂这里有拖鞋，有棉被，然后大家就可以把鞋子放在那边。我们要出发前往鹤壁探险了，所以再用5分钟。就是在起飞前有让我们选择自己要喝的饮料，有很多课题啊，公路舱跟头等舱旅客是可以免费上网的。我们现在连上了，就可以刷抖音。我们今天就只有点心，点心就是这样，水果，好像是小沙拉、蛋糕，这个是自己点的那个饮料，下面是个面包。就3个